嘿，朋友们，大家好，欢迎回到我的频道。今天我带你游览张家界国家森林公园，Let's go！看上那个冰箱贴啊，这里封着冰箱贴啊。我动机决定过来。有事啊？我早就不那个了。旁边最大的那个石壁的话，因为大家要下到这个观景台上才看得清楚啊。旁边最大的那个石壁呢，叫做百丈绝壁。百丈绝壁的话，是一个天然形成的一个大红墙。然后在我们这边的话，其实我们往对面山上看过去啊，对面山上那些黑色的地方，或者说湿漉漉的地方，那里呢都会长一种药材，叫做眼耳啊，也是有一种蛇彩。等一下，然后那个呢，卖的很贵，几百块钱一斤。没人去采呀。采呀，我们当地人就会去采，他们就是在山上找一个。这是啥呀？掉下来了。啊，什么东西？丹丹看一下。这跟玉米还。哎，怎么还有根玉米呢？我的天哪！坏掉了。那丹姐故意给我加附中练习。这个玉米一直炸。他往回走吧。昨天应该把它吃掉。这字都完全看不清了，是吧？嗯，是啊，完全看不清。沙岩这字都看不清，下面字。好吧。哦，想着你在上边呗。8000到12000哎。Oh my god. 他们小的时候我抓人挺痛的。2 seconds still. Oh, you're like obsessed with the still. Oh, you know what? It was the same thing. You just have to walk. 先去拍漂。
What's that? Oh my God, Sage! Sage. There's monkeys here. Monkeys. Here. Monkeys. Okay, nada más dice que no les hagas caso. Cuidado que por donde viene uno.哦，有点上去了。哦，睡觉了，那个饭儿什么？破死了。大饭店这培养的。睡觉小梯子。毕竟大的。咋不培生，他不得培生上？去了就是有点。不是，他在山上培，在山上培。啊？看，这个东西放的有这样培的。往也是你我这个要快点。好做。我看的是那个视频。旁边看见这培，他弄那个全琢磨的，刮包跟生空样，还有吊茶。你看那是假的，生活上都是。哎呀，再有，哎呦我娘！哎，这个比好像这个，这个比我跟我妈有妈的学的，这都不要就上去，我有一个要是有时候还弄到那个特别多，这些。反正人家不是全部拍的，有自家拍成微视频。我把有的这个叫微视频，到我这里拍出来，我这个是拍微视频。你在看这个情况是吧？你就这么长城到管桥去了？往上走了吗？你在这等着我，我去。往上去，再回来嘛。那个压弯可以。出山了，还不出洞了。啊。银子啊，我们煲汤的时候里边会放银锭子去煲汤。银子呢，它会释放出来一定的银液。而这个就是天下几百年前，这几颗石头永远都想不到自己有一天会往上看下看。我看比这还深呢，都看不着。那看那这个像画的不敢这好看，看不着是吗？不管这个好看。画山你往里瞅。
错了吧？大姐，啊，哇，这放个啥？这跟4个人一样。懂吗？我以前是在小湖了，知道吧？不懂。还不到10点呢。拍照留影的拍照啊！你的前期，我给你们看啊。这边可以拍快照留影，5寸的照片10块钱一张，好看就要1分钟就能取，单人合影都可以，一家人可以拍个全家福带回去。这边可以拍快照留影，5寸的照片10块钱一张，好看就要1分钟就能取，单人合影都可以，一家人可以拍个全家福带回去。这边可以拍快照留影，5寸的照片10块钱一张，好看就要1分钟就能取，单人合影都可以。拍照要不要拍快照？数码快照，好看就要1分钟取照哦。拍照留影啊！拍照1分钟拿照片啊，马上照马上取。要不要拍张照片？马上照马上取啊！的照片10块钱一张，好看就要1分钟就能取，单人合影都可以。这边可以拍快照留影，5寸的照片阿凡达外景。只要1分钟就能取，单人合影都可以，一家人可以拍。这里啊，这是拍这个之前方。这边可以拍快照留影，5寸的照片10块钱一张，好看就要1分钟就能取。ถ่ายรูปถ่ายรูป 都可以。要不要拍一张？这个这边啊。这边可以拍快照留影，5寸的照片10块钱一张，好看就要1分钟就能取。这边照相留影的拍照啊，马上照马上取啊！要不要拍照留影？1分钟拿照片。拍照数码拍照，照相留影照相。这边拍照留影的拍照1分钟拿照片啊。
收气，贴闸气啊，那还是气可以借。好，打伸头啊，中了，还有测试的是错了。是这样，你看这很实际的，但是你得上百了。可以吗？走了。OK，挺好，OK 了，OK 了。你们要看的话，要稍微等一下。我先有他们比较好，不行啊。2个人一个啊，10个人不是啊，是吧？俺这都还没来呀，你可以先看看，先把你的微信我整理一遍。要不来啊？要不来一个啊？要不哪个航拍啊？这你看这个是否？赶紧从头到尾看一下先吧啊！我跟你说的，这个你得是吧？先看是吧？从头到尾看一下好吧？啊，先拍人，先拍人，动作有导演一个啊，动作有导演一个，非常动作啊，浑身姿态美白的，美颜啊。呢個其實好 close，我哋而家睇啦。音乐都有，是吧？非常的啊，注意，一定要你实拍所有东西啊，看你这个一张杯子啊，或者是这个。视觉差太大了。一个小时，前面看这个，这边也可以做。不可以做，人家机器人追出去。这边。你给他笑了吧？你说你现在生气了？你要是我懂了。那你现在先走吧。这里加了吗？这就是根柱子。你小弟不也整丢上了？会拍啊？会拍。你没了那动作啊？他们有那种专业的动作啊。看人家脚，你下午也不是看人家怎么脚怎么做的。走吧。看一下你这个肿不肿？但是我想你别动它。都吃。大家再见啊！这个安排太大了，啊！我给哥哥说一下心声啊。这有个天府地超市，这是天然新鲜。这里下。来，可以穿服装，这里穿手术民族服装拍照留影的啊。点一点人。拿着不该用的。红帆。哎呀，好了，红帆。来，赶着过去。
阿凡达外形是离张家界最近的景点。找着石头。外国那个屁股变翘起来。单人合影都可以拍啊，上拍马上给你。知道不？知道。这边阿凡达单人的合影的全照都可以拍啊，数码拍照这个是属于。这样的小数拍相机啊，可以拍照片。阿凡达外形。你们还在中间，你山东小人比吹头山东小人。没有，这个人好快，当强盗他还挑内讧。在这坡上照就行，你就站在这儿照就行。我不想下车，对，你就站在小火车上。好，我搞成这样。拍下面的风景，加上看着它有点树叶不对，那你拍不到这样风景。好，开飞机啊，你们没照准备。不太行。Sì, magari si viene d'inverno. Sai. 手滑就直接掉了。哦。独独的一个。咱现在马边边。哎，小帅哥，双手抱起来，酷酷的。来，你们两个大人给小朋友点个赞。OK， 看我这里来，开心点，伸下来，小帅哥，1、2、3，小帅哥这个手叉腰，这个手这样。你们两位手打开，帅哥把美女抱着。哎，来看这，来开心笑一笑，开心笑一笑哦。小朋友这样，两个手比个爱心。你们两个人这样 ，OK， 来头抬高一点点，来小朋友导出脸来低一点点，小朋友手低一点点，哎好，可以这样可以，来1、2、3，看看 ，OK 可以，来我们去那边拿就行了。旁边来了没有尝到试一下，免费尝柴的都可以的。好，练着吧。上的话讲，我们上是要抬，然后要翻呢。我跟你上到中间开始。是的，上是看天会怕，就看天会。现在你看这下很轻松哎，做实测。看那个。上啊，来了。
不登天。刚一拉走，其实可能是上面。你让我学去等下。那你说的是那是说不是的，找好就行了。这猴子。那山上一定有中草药。看他那个。哥看邻居拿的，哥看你这样。给我一个滑索。我陪不了你。所以说呢。来，明天我俩不走回去。现在进和退都是一样的，你选择了。必须得走下去了。哎，没有，我以为只是终点可以坐索道。这可以啊，刚才人家到那儿。现在关键是咱们这个位置离下去那么远。不是，刚才人家那娘娘说2个小时真没毛病。所以啊，说1个小时有可能就走到这儿。1个小时可能就走到一步登记了。他说来回1个小时。哪可能？哦。Они такой восхитительный вид, да, я тоже наслаждаюсь.